我也是一个热舞主播，下来给大家跳第一个舞啊！喜欢主播给主播点下关注。到位，谢谢啊，谢谢大哥们送小花，然后还做了场控啊，感谢感谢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今天跳舞的时候腿特别疼，就不敢蹲不敢动的，可能撑住了吧。呀，欢迎欢迎欢迎新来的哥们，欢迎来到九二新秀，燃爆新秀在这里，我是接档主播波波，那个喜欢主播的记得点一下关注啊，开火车。应该是没热身吧，好疼啊我的腿。哎，我昨天晚上没睡好，
昨天晚上睡得挺好的，躺到床上的一秒钟，感觉就已经睡着了。大家喜欢主播，记得点点关注啊！然后给一麦二麦的主播都点一下关注。然后有意向做场控的，联系一下麦序上的黄马，我来帮你揉揉啊。展现不了真正的技术，你敢吗？我可是有毒的。噔噔噔噔，开火车回家给你们跳啊！关注一下，回家给你们跳开火车。在这里我就不跳了啊！再把我给踢出去。跳一个别的啊，不会推油。沙特林，关注一下，回家给你们听啊。转一圈。
要啥没啥。我才9岁，你还想要啥呀？等等等等，我才9岁，加特林可以挑了。加特林，回家再挑啊，回家挑啊。让我歇一歇，等会儿再给大家跳一个慢一点的舞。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的腿疼得要死。使劲儿。主播哪里人？主播是你们家的人。大家给主播点一下关注啊！一麦二麦的那个主播都点一下关注。电脑用户这的直播时通知，手机用户上面的黄色小爱心，大家都点点关注，送送小花。然后有意向的联系一下麦序上的黄马那个场控，我给你揉揉，你快来快来，说那没有用的，快来。3分钟给大家跳最后一个舞啊！不知道为什么今天不在状态，可能就是女人总是睡不够的原因吧。谢谢啊，谢谢哥们的礼物啊！你俩欢迎一哥，跳这个。